天，佛用真经传万世，佛法无边化大千，真经应印出，斋消劫持大道尊，修身化世立功心，八八圣贤记，佛圣先真发慈悲，得者情生得光辉，东来紫气展，普渡三朝开妙贤，应身下凡施天然，中途有缘分，继往开来万八春，白杨逢映道现存，青红映疑云，阳光普照道德扬，万邦咸阳运大同，家家佛光照，灵山如来净观照，无私指点路一条，千经万典有，未闻真经说因由，有缘名师会相求，开泰白杨运，佛经说破朦胧云，善智愚子离苦轮，二六十所依，武器朝颜一记挥，莲花座上会丹池，尊者滚罗汉，丈六金身照世间，济人醒世归依安，心明善男女，经文悟透莫迟疑，受师点化脱苦知，学至中庸病，心诚把经奉佛名，一切灾殃化作尘，道大为天大，至真至贵点灵台，应运开泰万象财，善智慧朗朗，立身行道内外功，理正事明天下通，古今虽无错，过误但改入善科，科成过后苦海淘，是龙及公谷，自心常练福德高，阖家平安万事和，经文虽浅近，不可视为顶上云，奉行真经脱苦轮，诚心前拜诵，消灾解厄离苦障，逢凶化吉定真祥，朝夕诚心念，心明神清身不颠，万病解却内不残，念经心陀正，驱邪除秽是安宁，不入前言力争，诵此佛经，不会双增长，诵此佛经，子孙得安宁，诵念佛经，功名利禄得平复，诵得真经文，永世化为吉，若为父母诵，父母得长寿，若为王化念，亡灵得超生，若为亲友求病殃得安全，全家老幼同生念，老幼保安康，诵念济公真经，免灾又消难，诵得济公真经，觉悟第一仙，真经广布十方界，诸尊菩萨同赞耶，济公活大慈悲，为救九六众严灵，了却人生死生路，济公佛耶，家中有本真经，可保平安，不诵此经，奉上神桌，确保而切持邪魔永消灭，真诚诵此经，不经说经典，功德无量苦无边，
老幼安康寿延年，奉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济公活佛，恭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天然古佛，10叩首，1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首。恭诵济公活佛救世真经第2遍。既是情深造3000，公正无私可达天。佛用真经传万世，佛法无边化大千。真经应运出，灾消劫持大道真。修身化世立功心，88圣贤记，佛圣先真发慈悲。得者情生得光辉，东来紫气展，普渡三朝开妙贤，应身下凡施天然，中途有缘分，继王开来万八春，白杨逢映道现存，青红映余影，阳光普照道德扬。万邦祥养应大同，家家佛光照，灵山如来净观照，无私指点路一条，千经万典有，未闻真经说因由，有缘名师会相求，开泰白杨运，佛经说破朦胧云。善智愚子离苦轮，26时所依，武器朝眼一记挥，莲花座上会丹池，真则本罗汉，丈六金身照世间，济人醒世归依安，心灵善男女，经文悟透莫迟疑。受师点化脱苦知，协治中庸病，星辰把经奉佛柄，一切灾殃化作尘，道大伟天大，至真至贵点灵台，应运开泰万象财，善智慧囊囊，立身行道内外功。理正事明天下通，古今虽无错，过物但改日善科，科成过后苦海淘，是龙几公谷，自心常念福德高，阖家平安万事和，经文虽浅近，不可视为顶上云。奉行真经脱苦人，心诚前拜颂，消灾解厄离苦障，逢凶化吉定真祥，朝夕诚心念，心神心明神清身不颠，万病解切孽不缠，念经心头正，驱邪慈慧是安宁。不入前言力真，诵此佛经，不会双增长。诵此佛经，子孙得安宁。诵念佛经，功名利禄得平步。诵得真经文，永世化为吉。若为父母诵，父母得长寿。若为王化念，王灵得超生；若为亲友求病殃，病殃得安全。全家老幼同生念，老幼保安康。诵念济公真经，免灾又消难。诵得济公真经，觉悟第一仙。真经广布十方界，诸尊菩萨同赞耶。
济公活佛大慈悲，为救九六众园灵，了却人生死生路。济公活佛曰：家中有本真经，可保平安。不诵此经，奉上神桌，确保而确持邪魔永消灭。真诚诵此经，不经说经典，功德无量无边，老幼安康寿延年。奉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济公活佛，恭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天然古佛，十口所一口再口三口四口口六口七口八口九口十口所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归亲，灵报其乳灵山地，莲花印证考山寺，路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黄桃心，天真说缘挂圣号，等待十字点神兵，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间中华母，九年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说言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节连中续，本言古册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儿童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，自得西来白羊子，香耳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邪人胡说话。劳酸一马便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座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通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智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真来救世。经典文部皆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智慧菩萨救众生，引领36员将，500关紧随跟，不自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折起赵旗遮日夜，头顶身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所，4000之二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真。吴王敕令地下生，说服蓝颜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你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解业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眼太保阿弥陀佛。
十叩首，一叩，再叩三叩，四叩五叩，六叩七叩，八叩九叩，十叩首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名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洪清新，愿将以上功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信女诵洪诗经功婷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功转成，功转功成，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回向于天地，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回于祖向于祖先，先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回子女，向于子女，恳叩请辞，恳叩叩请请辞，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弥师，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南海古佛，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济佛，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月慧菩月萨，慧菩萨，慈悲咒主，慈悲咒悲主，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战祈争止求战争息，止息，世世界和界和平。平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祈求祈风调求雨风顺，调雨顺，国国泰泰民民安。安。世所自导，圣慈昭格采纳。世世所所自自导导，圣圣慈慈昭昭格格采采纳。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真佛。南南无无当来当来下生下生弥弥勒勒尊尊佛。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真佛。南南无无当当来来下下生弥生弥勒勒尊尊佛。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真佛。南南无无当来当来下下生生弥弥勒勒真尊佛佛。。尊佛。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副领任、组长、副组长以及各位全贤大德，那我们今天阿姨想诵经呢，就到这一个地方感谢各位全贤大德的护持，或且最后祝福大家身体健康、圣返如意，感恩。谢谢点传师，也谢谢点传师，为我们诵经，还有谢谢各位前贤们为我一起导读、一起诵经哦。晚安。感恩啊，感恩点传师慈悲，感恩，很优秀的前贤，晚安，感恩感恩，感恩护前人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副领任、各位组长、各位坛主、各位讲师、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大家晚安。